女孩都17岁了，老头竟还给她洗澡。趁女孩睡着，老头又拿出卷尺偷偷测量她的三围，因为过两天就是两人成婚的日子了。可老头的脸上却不见丝毫喜色，他为自己准备的童养媳如今却爱上了另一个男孩，对此他气愤不已。老头在船上生活了一辈子，靠给人算命维持生计。10年前他在陆地上捡到一个女孩笑笑，起初他只想好好照顾女孩，可随着相处时间日渐增多，他竟冒出将笑笑变成童养媳的想法。为此老头专门买下日历记录黄道吉日，一切好似都在往他所想的方向发展。然而就在这天，老头好友的船突然靠近，上面载着好几位年轻男女。一向不喜生人的笑笑破天荒地盯着男孩阿俊，甚至主动贴近对方。虽然两人并没有过线的举动，可老头依旧觉得十分刺眼。他大步流星来到笑笑身边，将女孩从阿俊头上抢下来的耳机一把拽掉扔回对方身上。见状，阿俊好奇地询问笑笑两人的关系，但女孩却并没有开口解释。他本能地以为笑笑是聋哑人，于是便找到船主打听此事。在得知笑笑竟是老头的童养媳时，阿俊顿时气血上涌。恰好此时船主要找老头算日子，他便气势汹汹地跟在后面。可老头的算法却是闻所未闻，他将红色丝带绑在笑笑手腕上，之后便将女孩放在船边的秋千上，而他则拿出弓箭瞄准笑笑。这样的场景将阿俊吓得手足无措，他大声呼喊笑笑躲开。谁料女孩好似无所谓的样子，抬起头对着阿俊笑一笑，便专心荡着秋千。直到三支箭射完过后，老头才领着笑笑上船。与此同时，女孩小声地对着老头耳语，阿俊这才知道笑笑不是聋哑人，只是因为从未见过生人，不敢随便开口。船主在得到自己想要的信息后，当即就要开船回到岸上，而阿俊也只能将心中的疑惑收起来，等待下次见面时再询问老头。此时的笑笑得知阿俊要离开，顿时心慌不已，连忙跑到船头送别男孩。可笑笑万万没想到，两人的互动都被老头看在眼里。这天下午，老头外出回来，竟看到笑笑带着阿俊留下的耳机，他顿时火冒三丈，凶残地将耳机拽掉便砸碎在地上。笑笑怨恨地盯着老头，此刻女孩第一次生出反抗之心。见不到阿俊又失去耳机的笑笑只能用鱼钩打发时间，而到了晚上，她开始抵触老头帮自己洗澡。笑笑仿佛坠入名叫阿俊的爱河中无法自拔，自从男孩离开之后，她总会拿着望远镜看向远方，等待着阿俊的再次到来。反观此时的老头，眼睁睁看着笑笑日夜思念阿俊，他心中愈发烦躁。于是在看到女孩为了反抗自己竟主动靠近其他人，他再也忍不住了，直接上前打掉对方的手，将笑笑抱回房间内。老头一言不发地将男人送走了。到了晚上，看着陷入睡眠的笑笑，老头突然冒出一个大胆的想法。男人骗女孩看小视频，接着将一条滑溜的小鱼塞进她怀中，同伴见状直接伸出咸猪手，不停向女孩发起进攻。毫无底线的羞辱让女孩忍无可忍，最终一个巴掌扇了上去，这才从恶魔的手中逃离。谁料两人也被笑笑的举动激动，商讨一番直接起身冲进女孩的房间。好在机智的笑笑听到声响，立刻从暗道跑了出去。为了让两人放弃，笑笑拿出老头的弓箭，一下又一下将箭射向他们。剧烈的疼痛终于让两人生出恐惧，逃命似的离开这条船。与此同时，外出巡捕的老头也回到船上，而他今天之所以回来的比较早，是因为他的好友将再次与他碰面。果不其然，船长很快就贴近老头的船，顺便也将笑笑日思夜想的阿俊带了过来。多日未见的两人当即黏在一起说说笑笑，全然不顾老头的死亡凝视。眼见少男少女的关系愈来愈近，老头再也忍不住了，他将手中的弓箭对准阿俊，凶狠地射向男孩，以此发泄着他心中的怒气。见状，笑笑气愤地拔出弓箭，气势汹汹地走进屋内，当着老头的面将弓箭折断，死死盯着对方，表达着他不满的情绪。与此同时，老头心中憋着一口气，但他却没有再去欺负阿俊，反而是到了晚上，趁笑笑在外面吹海风之际，将墙上的日历撕掉一张，加快两人成婚的时间，甚至不顾笑笑的意愿，强硬地握住女孩的手。笑笑心中厌烦不已，可她的力气实在比不上老头，接连挣扎良久都没能将手拔出来。笑笑见状也放弃挣扎，静静等待着夜色降临。在确认老头睡着之后，当即起身走出房间，她径直走向阿俊身边。然而就在这时，老头也察觉到笑笑的离开，慌忙起身推开船门，果然女孩正躺在阿俊身边，两人有说有笑，好似一对神仙眷侣。这一幕深深刺痛老头的内心，他连拖带拽的将阿俊赶下船，连夜就要把男孩送走。생각해봤어요조선녀입장을10년동안바다에서만산소녀마음을생각해봤냐고요할아버지이기적인욕심을위해서
저 소녀의 부모를 꼭 찾아서 다시 올 거예요. 此时阿俊虽然很生气，但他的理智尚且还在。他企图劝说老头放过笑笑，见对方没有表示，他便顺势用女孩的父母提醒老头。谁料老头只当没听过，扭头开船将阿俊送到岸上，任凭对面的笑笑如何生气，老头都没有改变自己的想法。之后的日子里，他不仅将日历全部撕掉，甚至把原本的上下床改成双人床。做完这一切后，老头又去岸上买下一套婚服，他要将两人的婚礼提前，只有这样才不会有人打乱他原本的生活。可老头万万没想到，就在他一切准备就绪的时候，阿俊找上门来，而且他还带来很重要的东西。深夜，女孩掀开被子，偷偷钻进男人被窝，而后又用指尖轻抚他的嘴唇。正当男人准备还击之时，房门却被突然打开。老头看着亲密无间的少男少女，心里突然燃起无名邪火，他直接将阿俊赶走。这一举动也成功激怒男孩。回到岸上后，他便开始寻找笑笑的父母。此刻他只想将女孩救出水火。皇天不负有心人，阿俊很快便得到有用消息，他立刻揣上证据，踏上前往老头船的路途。父母가찾고있어요。话音刚落，阿俊就将寻子启事递给老头。谁料老头只看了一眼，就将纸张揉成一团扔在地上，随后扭头便回到屋内。而笑笑则捡起那张纸，一眨不眨地仔细观看上面的内容。阿俊看清了老头的态度，于是便开始劝说笑笑。10년동안키워준할아버지를두고하는건마음아프지만세상이넓다는걸알아야돼。男孩的话彻底激怒了老头，他拿出弓箭不停地射向阿俊，企图将男孩逼走。谁知就在这时，笑笑突然挡在阿俊身前，无奈老头只能将弓箭收起来，回到房间内独自落寞。第二天看着空空的床边，老头明白笑笑彻夜未归，这也让本就气愤的他火上浇油。他失控地打向女孩，好在没过多久阿俊便追了上来，及时将笑笑救了下来。유괴범이무슨자격으로때려요10년동안찾아헤맨이아이부모생각해봤어요당신의추악한욕심때문에한인간의인생이엉망이됐어요话毕，阿俊就将笑笑带离船舱。而此事过后，老头仿佛被骂醒了，他找到阿俊表示自己同意笑笑离开。对此阿俊深表怀疑，但既然有一线生机，他立刻带着笑笑乘船离开。可两人万万没想到，此时的老头竟用绑船的绳子紧紧地勒住自己的脖子，希望用这样的方式了结自己的生命。老头无父无母，笑笑对于他来说无疑是一束光，只想想到以后都是他一人，他便觉得活不下去。但阿俊说的没错，笑笑是个活生生的人，他的人生应该由他自己做主，而不是被绑在老头身边。与此同时，越走越远的笑笑好似有所感应，他操控船只停下，然后用道具将绳子斩断。幸运的是，他将老头救了下来。回到生活十年的船上后，笑笑从柜子里拿出老头准备好的婚服，仔仔细细地为两人穿戴后，拜天地放生宠物。简单而又繁琐的程序过后，老头带着笑笑来到小船上，两人渐渐远离了阿俊的视线。小船上的他们完成了婚礼最后的仪式，而老头趁着笑笑睡着之际，纵身一跃跳进了大海中，小船则慢悠悠地飘回大船身边。见状，阿俊连忙将笑笑带回船上，两人收拾好行囊后，操纵着船只飘向岸上的世界。与此同时，笑笑朝着小船轻轻挥手，仿佛在和老头做最后的道别。奇怪的是，小船竟在女孩挥手之后渐渐沉入了海底，好似将笑笑这封闭的十年埋葬起来。从今往后，她还有崭新的人生。